诡异的自杀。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很多年了，几乎已经忘掉了。但是前几天我听到了一位网友对我诉说他发生的一件事情，才让我又回想了起来。其实这件事情说害怕并不怎么害怕，只是感觉到很奇异，觉得我有必要跟大家说一说，毕竟这个我自己也发生过的事情。2013年的6月23日的下午，闲得无聊，我听着轻松的音乐，在键盘上无聊的跟着聊着 QQ， 都是一些很平常的话题，男的英雄联盟，女的感情世界，倍感着无聊。我无力的敲打着那几个字，敷衍的回复着，可能是我的敷衍了事吧，被对方给发觉到了，渐渐的也就没有了多少的回复。我自己也是倍感无聊，我准备将电脑合上，下楼去看看电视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的 QQ 消息跳动着，那是一个叫做墨雨的女孩子，和我同年，也是同一所大学的大学生。在1年前，我和她在这个群里认识，都存着对着这灵异的事件的兴趣，很快我们便成为了好友。经常我和她讨论一些从新闻上看来的未解之谜。前几天他在一件仙姑的事情上争吵的，我和他有些争吵的不可开交了。我是一个纯唯物主义者，他却是一个伪唯物主义者。对于灵异的事情，我总是抱着绝对不相信有鬼神存在的说法，一切的现象都会有着合理的科学解释，而他却相信着仙姑事件绝对是真的有灵魂附身的。面对着这样永远无休止境的争吵，我选择了沉默。而这次他又发来了信息，可能又是对这件事情的结果还没有定下来，继续的前来宣战了吧。我无奈的点开，就是一句：小林，今天我差点就被鬼给拖走了。这一下子激醒了我那根对于灵异事件所憧憬的神经，仿佛一道道的电流，就如同是万条的小蛇一样，一瞬间全部都流到了我每一个神经上。我一下子就像喝了鸡血一般的兴奋，我横扫了以往的无聊之感，我连忙的问他是怎么回事。QQ 聊天上显示着对方正在书写着信息，我心想着肯定又要等好久了。我点起了一根烟，我望着弥漫在空中的烟气，我带着无比的兴趣和激动的心情等待着。过了许久，那个头像再一次的开始跳动，我连忙的点开了那个信息，一大段话显现了出来。就是昨天下午，我为他弟弟阑尾炎急着送进了重庆儿童医院，然后我就一个人在合川，晚上啤酒节就出去玩了。那么大套房子，因为太害怕，我就去别人家睡了。今天早上回去的时候，我根本就不打瞌睡的，可是打开房门，我就开始打哈欠。当时我没有发觉有什么怪的，吃了早餐实在是坚持不住了，我想去睡觉。当时我连衣服都没换，就躺在了床上。可是我就躺在床上，但是又睡不着，我整个床都翻遍了，横着竖着都睡不着，但是我的眼睛又睁不开。我的后头感觉我的脚上穿着一双拖鞋，其实我上床的时候没有穿鞋，我迷迷糊糊的看到是一双蓝色的拖鞋，我家没有的。我还蹭了2下，没有脱掉，然后我整个人动不了了，一直想动，我使尽了全力，就是动不了。我想，坏了，有不干净的东西。其实我是整个人什么都不知道了，可是我感觉得到。最后我突然感觉到我的右手一麻，我的右手被抬起了3厘米左右，往着窗门的方向拖着，
拖了1米吧。过了一会儿，又往这那边拖了一下。其实，当时我的心里是前所未有的很平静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可以动了。我躺了差不多10分钟，我终于反应过来了。我给朋友打电话接我，然后一个人我不敢回去了。对了，我们住着的房子在公园的后面，那个地势不怎么好。看完了这段话，我的脑海中突然就有5个字死死地砸了下来：鬼压床事件。对于鬼压床事件，是作为一个喜欢灵异事件的人士最基本的、最基础的知识。鬼压床指的就是睡觉的时候突然有了知觉，但是自己的身体不能够动。人在睡觉的时候突然感觉到有着1000斤重的东西朦朦胧胧地压着自己，有些喘不过气来，似醒非醒，似睡非睡，想喊喊不出来，想动动不了。人们常感到不解和恐怖，就好像有个透明的东西压在身上，再加上配合着梦境，